居民们很担心，如果造成土壤跟地下水污染，恐怕乡内靠地下水发财的农民生活都要过不下去了。曾经都觉得危机离自己太遥远，直到它越来越近，越近，直到它扰动了我们稳定的生活，直到我们有了想守护的风景，才发觉有些事如果能早点明白该有多好。我们在同一片土地互相扶持，一起学习，为梦想打拼。我们把美好的过去留在这片土地，也把未来寄托在这里。我们如此不同，但也如此独特。如果我们早一点意识到彼此的连结，早一点领悟自己是这一块土地的一份子，自然会做出更好的决定。在人们看不见的地方，还无人知晓的时候，美丽家园、友善环境，一直是我们不曾改变的初心，也是对土地最好的回应。早一步做好，自然就好。